博的 CMX2402，现在要炒多龙岗这个是一个比较郊区的一个快龙地。这台是4轮传动机型，看你公的AWD 2W 自由切换。 高的炒也没问题，搭载的是Honda GX690的引擎，然后拉高它的这个进气口，进气口我们可以看一下进气口的位置，这上面有个香菇的造型，那个是Mazda California 4轮传动机型。 高度最高多少高度可以来到15公分。